哎，好，这一局我们随机到了古巴，红色古巴终于不是美国了。哎呀，今天一晚上，这战网上打了起码六七局，前面的全是美国，就这一局终于不是美国了。哎呀，好，开局哦，不能展开基地，这个习惯性的把基地展开。上面这家青色运气不错嘛，开局捡了两个基地，那么就等着别人打油桶，打完之后我们再把基地展开。哎，然后下我们的兵营，你瞧这个青色呀，啊不是青色，是粉色，他迫不及待的想要来用动员兵进碉堡来拿捏我们，但是呢他好像比我慢了一步，稍微的慢了一步，战争的机会转瞬即逝，你瞧他就跑了。哎，跑了，然后呢我们就出工程师去抢油井。你不要看到那个油井那儿青色已经过去了，肯定没戏了，谁告诉你没戏了，我们直接过去拿就是了。哎，对吧，好，青色他也双基地。哦，他的美国大兵进碉堡比我动员兵进碉堡要强，所以他这个碉堡我不敢跟他硬扛，打不下来的。哈哈，我感觉现在被上面这个青色美国大兵碉堡限制了。哎呀，真的是两个基地的都是人渣，真的是不公平啊！说，哎，两个基地好，两个基地好。嘿嘿嘿嘿，我一会儿让你知道什么碉堡才牛逼。哎，好。重工放下之后呢，出一个坦克碉堡，然后呢，我们出这个碉堡啊，现在我们出尤里新兵碉堡。你的大兵你自己说吧，算个屁啊！哎哎，来来来，我看着，矿车先上前啊，不，先矿车上前给我扛伤害，然后新兵进碉堡，日月无光，你的大兵是不是直接就死在我面前了？好，继续往前推进。哎，呵呵，他吓得基地都跑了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是尤里加苏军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别人的基地再薅过来一个，再薅一个盟军过来。他对面又是大兵进碉堡。中间的油井被他抢回去了，嗯，抢回去的话没关系。蓝色和青色还在默默的起摩擦，不过这局是生死斗模式，所以造不了船厂，也没有海军，还缺钱。缺钱，我卖个基地吧，把尤里的基地卖了，好像没啥用。新兵碉堡我要放下来，把它下面这个东西，下面它不是还有个碉堡吗？注意油井这儿守这个碉堡，我们要把这个抢回来，油井一定要把它抢回来，要不然我们……哦，看到没？对面青色他捡了个战斗要塞，这个东西很。在生死斗模式下，尤其是坦克少的时候，会让人很难受。先不管这么多，先把你的碉堡弄下来。这个油井我要不了算了，我直接给他打了。大家都别要啊！我得不到的东西，我把它扬了，我也不给你留。先出几个狙击手再卖，狙击手可以直接出啊，为什么要等出了狙击手再卖？怎么样成为优雅从容的指挥官？那就，我想一下，开挂。
这个因为这张地图每个玩家在地图外面都有一个油井，不多就一个，瞧见没？哎呀，这个重装大兵跨围墙攻击，这个真的是太让人难受了。他还有一个战斗要塞也可以跨围墙攻击，是不是让人很难受？一般的萌新遇到这种情况就束手无策了，我们坦克又少怎么办呢？所以呢，接下来看着我啊，这个矿车呢，它为我们扛了多少次伤害了。所以呢，最后到了这种情到了这种关头啊，我们还要麻烦我们的矿车再来为我们扛一次伤害吧。现在那个重装大兵的伤害全在坦克碉堡上，他们对这个建筑的伤害不大啊。我们现在再进来，然后把你的战斗要塞，你瞧一过来他就自动过来，哎，这个不是人为操控的。如果好一个回血又回满战斗要塞，如果他在自己的射程范围内有敌人的话，他就会自己迎上去啊。如果人不操控，他就自己迎上去，这是自动的，并不是说对面手滑。这时候对面应该立马把那个战斗要塞往回拉，但是呢他没有这样做，所以我们就得逞啊。感觉溜的嘛，表示一下噻啊。算了，这今天的这个任务已经完成了是吧，任务已经完成了，呵呵，我们还要多造一点兵，家里每一个角落都摆上新兵碉堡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不要想着只在外面摆两个，对面坦克肯定打不过，打不过是肯定打不过的啊！再多的坦克要想冲你这个新兵有理新兵碉堡都很难，但是他们如果不打你这个碉堡，不跟你强拆，直接一窝蜂的拥到你家里面去，你咋办呢？所以家里面一定也要造相应的碉堡，这样他们即便冲进来你也不怕啊。如果现在我是蓝色的话，就把左上角他基地左边那个围墙一迈，坦克沿着左边一条线的跑下来锤我基地，我作为红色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但是他现在没这样做，他估计现在还在考虑怎么把我的碉堡干掉，他估计就是这样想的。所以这是思维的局限性，哎，所以大好的战机就被他这样白白的浪费了。等到我家里面碉堡也多的时候，他再冲进来，他就会发现哦，我家里面已经没有他立足的地方了。好，这个是个有理的矿场，有理的矿场的话血量更多，但是如果同为三级的话，同为三级的情况下还是苏军的矿车厉害，都没有三级的话，有理的矿车它可以打过苏军矿车，但是都升到三级就苏军矿车厉害。有理的矿场血量好像是2000，然后这个苏军的矿车它血量好像是1000还是800，忘了，1400吗？还是多少？忘了。反正他升到三级之后，会比有理的矿车厉害。哦，800是天启坦克的血量。好，现在我有一个光能坦克了，光能坦克肯定会成为对面仇恨的目标。所以你要拿这个光能坦克去打别人的话，你也就别想留着，你要做好这个光能坦克牺牲的准备。好，送给你打吧，因为我感觉如果真的把光能坦克回撤救下来，然后再慢慢的去磨他这个重工的话，感觉总之是胜之不武吧。因为我又不是他的话毕竟拿个要塞就开始来白嫖我的建筑防御攻势，但是我是优雅的指挥官，我会光明正大的击败对手，我不玩阴的啊。好，你瞧对面现在坦克是越来越多，不管是绿色青色还是其他颜色，我呢现在只有两个坦克，一个还在碉堡里面待着不敢出来。他从这一过想强拆碉堡吗？代价就是你拆
一大群坦克这儿拆两下然后就没了。哎，捡了个盟军基地，那不错哟。捡了个盟军基地的话，咱们就可以出盟军的兵营，然后造重装大兵。不不，盟军基地给我顶到前面去，因为盟军基地死了无所谓。瞧他只有跑，只有跑，那我继续啊，把这个碉堡起到这儿，他还想拿工程师来站一站。哎，是不是他就没了？这青色现在已经被我们拿捏得死死的了。没钱，大家都没钱嘛。说话说没钱难受，但是谁能有我难受呢？青色他现在想要莽一波吗？得，这下给我送经验嘞。好，上面还有一个箱子是啥呢？幻影坦克。哎，现在我突然发觉，有只要有了、盟军重工之后，我就可以出装逼车，然后有理他还可以出病毒狙击手，进装逼车的话就可以拿捏对面的步兵群，但是这个情况下对面他不造步兵，看到没，步兵全部都进碉堡。残血那个有火力 buff， 是的，是有。所以尽量把它捡到三星，捡到三星之后，我们就可以，但愿是个升星啊，别枉费我白排了这么久的队。这个呢，这局我们就是龟缩流啊，龟缩流。龟缩流的精髓就在于让进攻的敌人部队血亏，让他不敢进攻。而龟缩流并不是胆小流啊，胆小流是什么？不敢出去打，家里面一圈防御围着，然后等着敌人来打，敌人不来打你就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，这是胆小流。我们的话呢，应该现在没办法打出去，但是你应该看清楚我们接下来下一步该怎么做。对面也捡了攻击力翻倍的箱子。哎，又是一个幻影，好，三级了。现在大家都是一动不动是王八，我和绿色是龟缩流，这个粉色呢可以看出它是胆小流，哪儿都不敢走。好，我们攻击空地的话，看一下哪个坦克打出来的炮弹它的火焰更亮，更亮的这个呢，它就是捡到攻击力翻倍的箱子的这个坦克，我们就让他进坦克碉堡。如果现在之前那个光能坦克没送掉的话，就好破局了。不过呢，之前我们送掉了，送掉了，哎呀呀，送掉了，还是有那么一点可惜的。哦，这又有一个箱子，绿色旁边，蜘蛛旁边又是一个箱子，看得我眼馋。好，捡了两次钱。粉色他这是在干啥呢？不敢来，不可为。好，继续造有理新兵进驻碉堡。哎，
这是想来拆我的碉堡吗？你是怎么想的？现在钱不敢乱花。你要跟别人拼坦克的，又是一个基地。要跟别人拼坦克的话，很可能拼不过呀。尤其是绿色，他现在坦克比较多。好，捡了个防御力翻倍，再继续来五个新兵进碉堡。三星装逼车也可以搞一搞。船厂怎么出啊？你告诉我点哪个图标是船厂，可以出船厂。点哪个图标是船厂？这是生死斗模式，生死斗模式是进海军的。所有人都在一块地上，这块地呢，将是我们战斗的疆场，在胜利后将成为我称王的封疆。海豹部队对也没有，那个生死斗模式怎么可能让你造海豹部队这种东西？你看那个飞行兵也没有。我为了吃这个箱子，哎呀呀，真的是血亏，亏了太多。哦，对面是伊拉克，搞一个辐射工兵。我们要准备狙击手了。感谢小严同学送的十把火。这绿色我怀疑再这么这局再这么拖下去，对面那两个要暗蒙了，因为我越做越强大，那对面搞不好两个人都要一起来搞我。不过没关系，搞就搞吧，他们搞不过的。但是怕就怕谁捡一个尤里基地又捡个盟军基地，他就可以造病毒狙击手加装逼车，我的步兵就没啥用了。他还是想来强拆我的碉堡。不过现在我占的地盘最大，那么因为占的地盘最大，所以我吃的箱子应该也比对面两个多，这也算是我的一个优势吧。三星犀牛，小心他的三星，哎，我有光能坦克了。他的三星犀牛，怎么说，好，又过来强拆，但是代价呢就是死一个。啊，我看你再来拆呀。好，现在我步兵三星了，来拆吧，欢迎你的犀牛前来拆我的碉堡。好，对面开始出辐射工兵。狙击手就位，不能让他的辐射工兵在我家里面横行。我的步兵非常依赖这个防线。这粉色开始拆我家，把我电厂拆掉一个。拆掉一个之后呢，就没什么其他作为了吧。
Building. Unit. I am understood. Construction complete. Repairing. 好，他又要来，企图来薅我的地堡。爆一波蜘蛛，但是对面有维修厂啊，蜘蛛用处不是很大。好，你瞧粉色他来强拆，你这拆的呀，呵呵，这堆犀牛坦克就剩三个了。好，绿色呢？哦，好，你既然这样拆，碉堡推进去也行，不过我想玩弄一下对手。又是一个矿场，矿场可以挡一下炮弹。好吧，你既然这样，我把光能坦克装进碉堡里面。哎，这个绿色这一波坦克感觉是蠢蠢欲动的样子。对啊，一对二的话早就意料之中的。哎呦，他这个坦克有一点烦人，只是呢，好在我们有病毒狙击手，他不敢轻易出动辐射工兵，所以这局的话打到这儿，又是一个心态上的博弈局。自爆车打坦克推，多好。别，上面我觉得上面那个地方啊，上面盟军重工那一排碉堡的话，是可以拖住对面的。可以拖住对面的坦克的，但是下面这就不一定了。下面这儿，他有辐射兵想来烧我的重装。哎，这谁出了个 V3 火箭车？捡到一个 V3 火箭车的话，哎呦，那我这个光能坦克有点难受啊。来，防空车过来，还应该再造一个防空炮的。好，我光能坦克三星了。好，速度升级。总之，这个粉色呢，就是被我们拿捏的。我的 V3 火箭车也下来。好，重新进。哦哟，他的 V3 火箭车升级了，如果到三级的话，我们就会很麻烦。对啊，我也有 V3， 但是你看一下这个绿色啊，它好像似乎蠢蠢欲动。如果按照人类心态尿性的话，我猜的没错，它应该会是在想考虑如何把我这个三级的光能坦克干掉。
Everything unit to fit. Ready. On the go. Fast and light. 好，粉色家里面有一堆三级的犀牛坦。Ready. Building. Unit ready. For the Union. 我们出点蜘蛛，趁他们不注意的时候去把他们阴了。哎，你瞧，绿色它在贴近粉色这个方向的地堡卖了。Our base is under attack. Repairing. 看球赢了呀，那恭喜啊！ Building. 赢了的话，赢了多少？可以打赏我一点吗？这位土豪老爷。哦哦，粉色他这捡了升攻击力翻倍的箱子，犀牛坦克，好的，好的，你赢了咱也开心是吧？哦，三级了，装逼车三级了。好，事到如今，我们只有满世界的找箱子。好，注意啊，我们这儿来搞一波蜘蛛，放出来给我钻。好，这样他只有一个维修厂，是不是就修不过来？他肯定优先考虑来修三星的坦克。然后呢，他那一波没等级的坦克他就管不了。哎呀，不过咱还是有点小亏。好，感谢猴子送的血瓶一个，还有这个哈喽贝贝猫送的红牌子，感谢。再出一个防空炮保险。估计是自己操作不过来，所以他就没有打爆。好，这样耗下去也不是办法。如果他们这样耗，我耐心耗尽之后，我就要开始主动出击把他们灭掉了。我有火箭车，但是呢，我知道这个火箭车不会有任何作为的，因为对面有防空车，就是这是最大的原因。好，两个火箭车，哎呀，一起来搞我，心累。好，嘿嘿，打掉了啊，打掉了，现在该我来进攻了。你们这些人，该我来让你们难受了。一波大兵，好，辐射工兵在这儿吗？啊，辐射工兵放出来想威慑我，嘿嘿，全程病毒狙击手的经验。哎，继续来。好，他的坦克想来硬闯一波，那你就闯吧。瞧见没，绿色他倒打不打的，然后就怂回去了。然后呢，现在我的这个三星装逼车可以满地图浪了。如果你觉得急的话，你告诉我怎么能赶紧结束战斗。要不鼠标给你，你来，估计给你来的话就一波就送了。好，现在终于这个绿色他的心态崩溃了。哎，行，等的就是这一刻。现在呢，就轮到我们了。
越急的人就越容易输，真的。瞧见没？现在该我来拿捏他的碉堡，他只要这一群三星的犀牛没了，那他这局就没戏了。他估计还想再出蜘蛛，但是我有幻影，对蜘蛛是秒杀，他的犀牛坦克不会再有其他作为了。看到没？看到没？这就拿捏了呀，对吧？所以不能急的，你不急，对面他比你更急，是吧？好，还有两个碉堡，他还在苦撑。好，这一局觉得不错的，给点打赏吧。